我们去去旅行，记得我们说过的约定，说要一起去旅行，再陪我一起去看一场电影，总是去目不转睛。这天上的星星，去看看窗外的风景。现在的你会是怎样分清？窗外大雨下个不停，有你天空就可能放晴。我想的是，我们还年轻。说不清，我希望得到你回应，偶尔还是。